在地新闻，今年3月，高雄三民区一间庙寺有一丛大青仔树倒去，甲一个67岁太太地死。检察官侦查发现，这个庙方早就知影这个青仔树有着病，但是无精神、无注意，所以有疏失。也毋过考虑到庙方已经赔予家属490万，而且家属嘛无爱过来追究了，所以缓起诉1年。 一群人伫树仔开讲，强树仔倒落来，4人跌掉咧，有3人轻伤，也过另外一个67岁姓陈的负责人，因为伤势较重，抢救嘛是无效。109年3月份，高雄三民区这间义永寺内面发生这个意外，庙方事后赔家属490万块。 2个月之内就跟家属达到和解，比较老旧的树木或者是可能有患病的树木，在我们其实事发半个月之内已经都全部处理掉了。义永寺内面阿摩托组内面的树仔拢挖起来做全面的检查，就惊讲又有树仔倒落来，嘛因为讲庙方这个态度诚恳，负责赔偿，或者检方判负责人缓起诉1年。只是讲一般像这款有阿摩托做的树仔，要怎知讲伊根安怎？以榕树就很容易染褐根病，那所以这些东西都变成是你看到它叶亮稀疏，甚至你看到它底下的这个干体已经有一些溃烂的一些真菌在滋生的时候，你就要特别注意，请专家来看。除了爱注意树叶的变化，上较要紧的是要定时维护，才有好这个树仔活了较健康哩。嘛，则袂讲，佫发生树仔倒落来跌死人的意外。